史的轮轴推移着佛法的发展。甲贝寺兴建后约100年，西元8世纪时，莲师来到普姆当，在此修法，且留下背影。此处圣迹现在扩展为规模庞大的古杰寺。古杰就是印记的意思。相传，在8世纪，印度一位国王因儿子战死沙场而伤心过度病危，后来幸得莲花生大士施救，病愈后皈依佛教。为了纪念这件事，他新建了古杰寺。莲师曾在古杰寺闭关修法，打坐时身影印在石头上，留下了背印，而这背印就称为印记。此岩石目前被寺院严密地保护着。当朝圣团参访古杰寺时，由寺院的基果喇嘛代表所有僧众欢迎朝圣团莅临，并带领大众念诵会供仪轨，希望借由虔诚的祈请，但愿一切众生皆能离苦得乐，祈祷世界和平。朝圣团聚集在殿内坛城中央，由寺内3位僧侣手舞足蹈，跳起迎请舞。借由曼妙的舞姿，引请莲花生大士降临坛城中，透过会供供养莲师及诸佛，并由慈悲的海涛法师代表接受殊胜的贡品，同时与坛城内所有信众共享经由莲师加持的福德资粮。此时此刻，我们共同瞻喜的是藏传佛教永传相续的殊胜仪式，莲师弘化的光芒也无时无刻地关注着我们。所以站在大乘佛教说，为什么要有资粮？你要有福报啊，有福报，你才能够接近更好的，所以说叫布施，你才可以听闻更好的教法。这样就是因为这样在努力嘛啊。来到古杰寺，这拥有殊胜历史渊源的莲师圣地，海涛法师与在场的菩萨大德进行共僧，希望借此难得的因缘，具足无量布施功德，广增福田。
在寺院的空地上，海涛法师也引领信众进行慈悲施食仪轨，借由慈悲的施食去慈悯那些饥渴痛苦的众生，进一步帮他们念佛超度他们，并透过供养招请累积一切菩提资粮。耶！